我是刚关于的河档在1813年哦。6月3号，这就是初日号。8点37分。我拍的是，这就是博成设计的初日号，金门蛮有名的观光船。当然，等一下，是吧？因为差不多今天海象终于可以出航了，是吧？只是我们不是搭这一台，不是搭这一艘，讲错了，这一艘，对吧？这一艘好像更贵，1000多块，因为它新的出。现在我们来找那个我们的那个导游小姐，然后这是水头码头服务中心。麻烦你会3号西港的电报。